后一推一点的，好，就这样的，就这个角度别动。你要真的要？陆小姐好像从来没有见过我这么短头发。啊，对呀、啊，我估计贝贝不会认识你。哎呀，天哪！我这剪刀在这里。我敢保证，贝贝回家之后都不认识你。好心疼。嗯。养了好几年的头发就被剪，挺好的。剪完了？没有。你剪的好短呐、啊！小鸡剪到手，这个、剪刀不够快。嗯，没下来。好辛苦啊！没事没事没事。真的没事的，妈妈，不心疼。你这个没良心的，我不想跟你说话。可是也不是剪得很短啊。剪完了，这么短。天啊，这个太短了。